救命分秒必争，新北市五股、八里、淡水还有三支的救护案件呢，几乎都是送到淡水马偕医院的。但是呢，必经之路常常因为车流量大，让救护车是卡在车阵里头动弹不得。于是呢，交通局决定要把救命道路纳进整合平台，透过智慧云端系统呢，侦测到这个救护车经过的时候，系统就会自动把塞车路段的绿灯开启或者是延长，避免道路阻塞，阻碍救护车。救护车十万火急前往淡水马偕医院的路上，最常碰到的就是塞车。前方车辆就算左挤右切，还是很难让出一条救命道路。好不容易往前了，开没两个路口又遇上红灯。救人路上车流量大，一直是淡水人的噩梦。民众做优先的一个礼让的动作，但是可能也会造成前方或者是救护车有发生碰撞的一个危险。新北市五股、八里、淡水三支地区的救护案件几乎都是送淡水马偕医院，但不分平日假日，成泰路、龙米路、关渡桥上、民权路以及中正东路车多拥塞，速度快不了。交通局把这段廊道的头尾和消防局动态系统做整合联动，只要侦测到救护车的定位讯息，经过就会开启沿线绿灯。那目前大概救护车在这个路廊接近马偕医院这边减少的停等时间大概是10到24秒。新北市消防局有100辆救护车升级成科技行动急诊救护车，现在加入整合平台，沿线号志联动，让交通更加顺畅，刻不容缓的抢救任务有了好队友。华视新闻黄佩华、卢大伟新北市报道。